天高丧孤云，落日成空故乡影。最后一句。唉，真是的，本来就诗才不佳，还被这样打扰。大姐头，你还真愿意相信我这个到期人呢？人心和海上的天气一样，说变就会变的。小子，我早就看明白你了。哦，这么说，你是已经识破了？哼，这么点本事的毛贼，还需要你提醒吗？可叹落叶飘零。哦，想到了最后一句，飘摇游子心。